蔡先生，谢谢你对我的好，好到把我冲上了天。这个世界上会无怨无悔对我好的，除了家人以外，就是你了。所以嫁给你是我这辈子做过最快的，也是绝对不会后悔的决定。You're here, here am I, in all my life. This is the best part. 请那个新郎大喊，亲爱的老婆，爱你，请你嫁给我。亲爱的老婆大人，请你嫁给我。他非常漂亮，他非常善良，他非常孝顺，然后很爱我。让我新哥习惯啊！老婆，请你嫁给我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真的很爱你，然后我想要跟你一起走一辈子。好。感谢上天让你出现在我的生命中，因为你的出现与你相识相恋，我从一个需要被照顾的男孩学习长大成可以照顾的男人。我很开心我可以跟你一起走下去，我也希望你可以跟我一起走下去。老婆，我爱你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这么放心的把平真交给我，那我会好好的对待平真，然后也会好好照顾他，会跟他一起走一辈子。平真，今天是你第一天结婚的好日子，我也很高兴，也很不舍。既然结婚以后，不管你遇到很多困难，或是做得好也不好，你们两个都要有互相包容的心。爸爸妈妈就是对不起让你们等这么久，因为我小时候常常说我要嫁给爸爸，然后所以我就以这个为目标，找了好久我都找不到，今天终于让我遇到像爸爸一样疼我的男人。我跟立谦会一起孝顺你们，然后谢谢你们的养育之恩。新娘，照顾我女儿，对，交给你就是一辈子照顾她。嗯，是。找个像个孙子结婚吧。我就开始变成老婆婆，我会努力 hold 着，不要变老，不要变胖，也不要变得丑丑。可是如果哪一天我 hold 不住了，请你还是要极限的宠我、爱我、包容我所有的缺点，拉着我的手共度一生。我也会努力当个好太太，然后将来当一个好妈妈，当然也会一直陪伴你身边，支持你。我爱你们。Thank you.
strangers